Hello， 大家好，我是 Links， 现在在东京学习摄影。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五款学习摄影的必备 APP， 合理的运用它们，就可以从基础的修图到进阶性的模仿他人的调色，甚至突破性的找到自己的摄影风格。那么第一个呢，我们要介绍的就是国家地理。可能有人会觉得学习摄影嘛，一上来就应该学习修图啊，但你修图厉害了，照片什么照片不都厉害了吗？这是大错特错的。我们学习摄影第一点最重要的就是要学会去看，那么看呢，能够让我们知道这个世界上的优秀摄影师他们所关注的是什么，他们是如何思考、如何构图、如何后期调色啊等等这些东西的。当你阅览大量优秀的作品之后呢，这些优秀就会成为你心目中的基准，那你就只会创作高于你审美的作品了。所以呢，看真的是最容易被忽略的一部分了。而且每一个幼年期的摄影师其实都是很懵懂的，很迷茫，不确定未来的发展方向。因此呢，我们需要多看各种不同类型的摄影的作品，从而可能才能找到真正自己感兴趣的那一块。那么确定了发展方向之后呢，学习起来就事半功倍了。那在这里呢，我推荐国家地理，是因为国家地理杂志发行于1888年，历史悠久，而且呢，在它的早期就开始印制科技、历史以及一些人迹罕见地方的文章，因为它的印刷质量和图片标准呢，得到了全世界的公认。所以呢，国家地理是很多摄影师梦寐以求能够发布自己照片的地方。而且呢，我现在就读的东京工艺大学，原名叫东京写真大学，是全日本历史最悠久的一家摄影大学。我们学校的图书馆就藏有非常多国家地理的写真集，因此能够发布在国家地理上的照片一定都是非常好的学习对象。而且呢，我也已经找到了自己生命中最最重要的摄影，就是风景摄影。看到国家地理杂志上介绍那些人迹罕至地方的风景，让我对这个世界充满了好奇。而且上面的那些优秀摄影作品早就已经潜移默化的提高了我的审美。所以说呢，到这里多看，找到自己真正喜欢的那一部分真的非常重要。因此呢，我们这里呢也并不局限于国家地理这个 APP， 找到和自己领域对口的 APP 就很重要了。那么第二个呢，我要推荐的就是 Lightroom， 这是一款集专业拍照和专业修图的超强大摄影 APP， 由 Adobe 公司出品。 Photoshop、 PS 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吧，它的用途很广泛啊，可以被用于设计、画图、摄影。但是呢， Lightroom 才是真真正正为摄影人专门定制的一款软件，它整合了修图和照片数据库管理，可以说 Lightroom 就是一个摄影师入门的必修课。 Lightroom 的主要功能呢，一共有三个。那第一呢，就是修图。 Lightroom 手机版本的修图功能和电脑上几乎一样，也就是说你可以在手机上完成原本必须要在电脑上才能完成的操作。哇，真的现在时代在进步，太神奇了。比如说我经常在户外旅行拍摄很多的照片，但又不是什么时候都适合把电脑拿出来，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用手机 Lightroom 把这些图修完，然后直接发朋友圈或者发 ins 之类的。那我举一个例子，比如这张照片是在日本的古川越山顶拍摄的照片。这里稍微提一下，我的这个照片是用尼康的 Z50 拍摄，刚好呢，尼康的相机可以把 RAW 照片通过自带的 APP 传回手机里面，然后导入 Lightroom 来修图。那么这里呢，要提一下这个 RAW 照片的意思呢，就是无损照片。我们在后期修图的时候，当然是保留越多信息的文件是最好的。其实呢，本来还有修这张照片的思路啊，我洋洋洒洒写了2-3千字，但是考虑到篇幅的原因呢，这里就不给大家展开详细去讲了。但是呢，之后可能会专门出一个用手机 Lightroom 修图的教程。 App Store 里面有很多功能强大的修图软件， Lightroom 的功能可能是最基础但是也是十分强大的，可以充分的练习对色彩以及光影的掌握。我想对新手们说的是，要尽量减少对于滤镜的依赖，学习好这个修图的原理是最重要的。那么 Lightroom 还有第二个功能，就是它可以做照片数据库的管理。养成一个好的文件整理归纳的习惯非常重要。当你接触摄影之后呢，照片的文件就会像小山一样堆起来越来越多。虽然我平时习惯用电脑来做分类，但是这个手机版的 Lightroom 也可以创建文件夹和相册，真的太强大了。我自己平时的习惯呢，是直接用日期加上照片的内容来创建相册，非常方便。而且呢，手机版也可以给照片打分，像我一般都会对自己调整过的非常满意的照片打一个5星。那么当你之后再想找这张照片的时候，直接找到相应的相册，然后用星级筛选出来，马上就可以找到了。而且呢， Lightroom 的手机版呢，是可以联网自动把照片同步到云端，也就是说它可以和你的电脑无缝衔接。最后呢，稍微提一下，就是 Lightroom 的第三个功能，就是拍照功能，非常的强大。我自己最常用的就是这个 HDR 拍照功能，它可以让你的手机傻瓜似的一键拍出接近顶级单反相机的那种宽容度的效果。大家看看这几张照片，真的宽容度非常非常高。像这种场景，按理说如果用手机来拍摄的话，要么就是太阳过曝，
要么就是阴影死黑。但是呢，这张照片并没有。如果我不告诉你，你是不是并不会觉得这是手机拍出来的照片？而且呢，用 Lightroom 拍出来的照片呢，就是 RAW 式。我们刚刚在修图那一张讲过了， RAW 式拥有更加强大的后期能力，这就是现在计算摄影的强大之处啊！宽容度不够，算法来凑。好了，终于讲完了 Lightroom 了，我们讲到了修图、照片管理以及用它拍照。知识点非常多啊，只要大家勤加练习，很快就可以熟练了。现在为大家介绍第三个推荐的 APP， 就是 Adobe Capture。 这是一个很小众但绝对是神器的软件，它就是你的调色导师。它能够分析照片的色彩倾向，并且在色轮上给你精确的标出它的位置，而且它还能够精准的拾取每一个像素点的色彩信息。那么刚刚在国家地理这个 APP 的推荐中呢，我讲到了我们需要去多看，那么看了之后最好的学习方法其实就是去模仿。这个 Adobe Capture 和 Lightroom 结合起来，几乎能够让你模仿任何摄影师的调色。当然呢，我们的最终目的并不是模仿，我们是要在模仿的这个过程中呢，去摸索不同的修图风格和修图技巧，从而最终摸索出一套属于自己的风格。比如说我现在要模仿皮老师的这张照片调色，很多人都非常喜欢这种让人眼前一亮的欧美色系，我们学会了它就能够横扫朋友圈啊。我们首先把这张照片导入 Adobe Capture，在工具栏中选择 color， 然后 APP 会随机选取画面中的五种颜色。我们要确保这五个取色点一定是能够代表这张照片调色的特征点，比如说云彩、蓝天、前景的枯草、背景山间墨绿色的森林，还有照片中发绿的阴影。接着呢，点击确认，接下来的第一个界面就是刚刚五个取色点的具体色彩信息啦，非常准确地告诉了我们每一种色彩的具体 RGB 以及它的明度值。可能新手一上来就觉得这个很复杂啊，但是呢，这个看不懂没有关系，我们先来看第二个界面，也就是色轮的色彩倾向分布，这样是不是就对这张照片的色彩特征一目了然了？像这种穿过色轮中心点拉成一条线的情况，就是调色手法中最最常见的一种，叫对比色，高光偏橙色，阴影偏青色，这种也是典型的欧美色系调色常用的一种手法。 OK， 我们现在可以保存下来，命名为皮老师奔赴国家公园冷暖对比色。这样呢，我们每学习一种呢，都可以把它保存在这里，方便之后再来参考。也可以导入你很想学习的某个摄影师的很多张照片，然后把它们整合起来分析这个摄影师的特点。 OK， 那么到这里呢，我们就知道了皮老师这张照片的色彩倾向了，接下来还需要借助 Lightroom 来分析它的直方图。有了色轮和直方图，那我们离模仿这张照片的调色的成功就不远了。我们现在把这张照片导入 Lightroom， 点击右上角的三个点，视图选项打开，显示叠加信息，显示直方图。现在直方图就出现在照片的旁边了。直方图能够准确地反映出一张照片的曝光以及色彩信息。怎么看呢？其实非常简单啊，直方图的 X 轴从左往右就是从死黑到死白的过渡。如果把直方图等份切开三份，就是阴影、中间调、高光，而 Y 轴就是表示有多少个像素是这个亮度的。比如说我们看皮老师这张雪地的照片啊，非常亮，几乎没有什么黑的部分，对吧？我们看他的直方图，几乎所有像素都集中在高光区域。这样一来，大家是不是就懂了这个直方图 Y 轴的意思了？接着我们再看这个直方图里的山一样的形状还有颜色，这可以非常有效地帮助我们分析色彩倾向。没错，直方图也可以分析色彩倾向，只是说它乍一看没有像色轮那样那么直接啊。数码照片的千万种颜色其实都是用 RGB 这三种基色混合而成，当三等份的 RGB 混合在一起的时候，颜色就会消失，然后根据亮度的不同表现由黑到白的过渡。假如说这三份颜色里的红色和黄色量变多了，那原本的无色就会变成由红色和黄色混在一起的那种暖色。所以我们看皮老师的这一张照片啊，它的高光部分是不是就很明显，就是这种暖色，而且在直方图表现出这个红色和黄色凸出来了一些。但是呢，这个阴影的部分我们要注意啊，像我想模仿的这张皮老师的照片呢，它的阴影部分在直方图上看起来是红色凸出来的，那按理说它应该是发红的呀，但是这是错的。因为像我们刚刚解说的这个直方图的原理啊，这个红色呢处于最接近死黑的地方，而且呢它的这个凸出来很多嘛，也就是说呢有比较多的像素都集中了在这个死黑的区域。但是呢，死黑就代表着你几乎看不见它们，因此呢在这个死黑稍微偏右部分的这边，是不是蓝色就凸出来了？那这个稍微亮一点的蓝色它就会展现出它的颜色。所以说呢，这张照片的阴影部
部分是偏冷色的。我们刚刚已经用这个 Adobe Capture 非常直观的看过了这张照片的色轮倾向分布，很明显就能看出来啊，另一端的青色就是这个阴影部分的颜色。这里呢，就算没有懂也没有关系，我们的最终目的就是把这个直方图也模仿的很像很像。给大家看，这是我模仿之前的直方图，这是模仿之后的直方图，这是之前的照片，这是现在模仿完的照片。我们再来看一下是不是非常接近的呢，这个调色怎么样。虽然说我和皮老师拍摄并不是一个风格，但是呢运用这种科学的方法，我们就可以很快的模仿出它的风格。所以说手机的 APP 真的好强大呀，既能够给我们提供一个学习的平台，又能够让我们练习修图，甚至呢还可以让我们去科学的分析一张图片，并且模仿出它的调色。其实呢，很多人学习调色的初衷都是想模仿自己所仰慕的一个大神他的那种色彩。其实我自己也是，当你去模仿的越来越多，实际操作越来越多，就有可能最终发现出一种属于自己的风格，那这个时候就实现了突破。那么现在终于介绍了第四个 APP 啦，它是风光摄影中最常用的一个，叫 Sky Guide， 如其名呢叫星象指南。我刚开始拍摄风光的时候，其实最喜欢拍的就是日出啊、日落还有银河。利用好这个 Sky Guide， 你就可以提前知道太阳和银河出现的时间、位置和轨迹，就可以提前规划好机位和拍摄时间。比如这一张是我在2018年拍摄的银河，我提前通过 Sky Guide 准确的找到银河的方位，在日落前扎好帐篷，等待银河出现进行拍摄。但是呢，这个 Sky Guide 它并不是作为一种摄影工具被设计出来的，而是用来认识星系和宇宙的。我还记得2017年的时候，我和小螃蟹在冲绳的一个无人岛上露营，然后当时我记得打开了这个 Sky Guide， 我们一起看了猎户座、仙女座星系、国际空间站、火箭残骸，还有红色的各种星云，以及探讨了宇宙还有三体。为了做这期视频，我在看这个 APP 的时候还发现，哇，前段时间马斯克之前发射到宇宙里的那个 Roadster 也被登录在这个 APP 里面，你可以用它来追踪这个。总之呢，这是一个不论你玩不玩摄影都非常推荐的应用，毕竟哪个男孩子不喜欢仰望星空呢？那么第五个要推荐的就是相机的说明书 APP 了。鉴于这是一个新手 APP 推荐，我想新手其实最容易忽略的就是看这个相机的说明书了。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我们一定要对自己手上的器材有充分透彻的了解，才能够很好的来利用它。因为世界顶尖的摄影师对这台相机的心血和精华都深入浅出的在这个说明书里呈现了。如果你是尼康用户的话呢，可以试试这款尼康官方出的相机说明书的下载 APP。可能你是从家里长辈或者是网上买来的二手相机，原本的说明书早就已经遗失掉了。但是呢，这个软件里你可以下载到尼康所有的数码相机的说明书，而且有各种语言，真的非常非常良心。而且呢 APP 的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完美的利用碎片化的时间来学习，比如在等地铁的时候啊之类的。而且呢，当你研究透彻一台机器之后呢，其他相机的那些功能其实也就触类旁通了。我想你点开这个视频也一定是想拍出自己满意的照片，所以呢，希望你不仅仅是给这个视频点赞和收藏啊，也一定要拿起自己身边的设备来拍出让自己满意的作品。评论区里可以留下一些你觉得有用的摄影 APP。 如果你觉得这一视频对你有那么一丁点小帮助的话，请一定要点赞并且订阅我哦，拜托了，这对我非常重要。我是 Links， 我们下期再见，拜拜。